艺术教会我的事，今天要提的是艺术家的路该如何走。所以我们来想想艺术家有哪些类别。有第一种艺术家的类别是属于学院派的，他们是从大学毕业，研究生、博士，一直慢慢的以学院方式学习，然后到教授，办个展，甚至于到美术馆，这一路走来是属于学院派的模式。然后另外一种艺术家是毕业了之后可能就参与商业艺术，然后跟艺廊签约，透过艺廊开始办商业展，那当然最终目标也是希望渴望可以到美术馆。那再来就像我这种是属于自学的，然后自己想要从事艺术这个行业，所谓的素人艺术家。然后这样子素人艺术家多不多？也是蛮多的。那同样我们的最终目标也是到美术馆，但中间的过程会比前面两个来的辛苦，因为一切都是完全靠自己。以上是三种艺术家的终结结论，都是希望能到美术馆展。像我这样子的素人艺术家呢，首先我第一件事情就类似一个自传品牌。其实艺术就是传播的一环，然后就开始思考我要从哪里展览起。除了台湾的办个展以外，或者是参加很多联展，这其实是这是一条非常辛苦的路。在2019年开始慢慢接触艺术博览会，才知道往国外参与艺术博览会的机会会比在台湾办个展来得快。然后再帮助所有的艺术家们，尤其是新一代的艺术家们，当你如果没有艺廊，然后也没有所谓的博士论文之类的那种学术界的，那你可能会需要靠自己去创造自己的知名度。首先呢，我分享的第一件事情是这本书啊，艺术家的职涯规划术。书其实我觉得还不错，我学到蛮多东西的在里面，而且它跟我在2019年办了4-5场国外展览的艺术博览会，几乎在书上写的跟我身历其境的情形很像，然后有些东西是可以去学习跟观摩的。然后第一件事情呢，你要做名片啊，因为别人来看你的展览啊，看你的小布置的一个空间里，你首先要打名片。那名片的重要性是在哪里？因为名片上面会有你的作品，然后人家可以带走。那 后面呢，只要写名字跟电话跟网站，这样就够了。重点只是希望，当有买家、收藏家或者是艺廊看到你，国际艺廊看到你的时候，你可以很。对方可以很快的得到你的咨询，然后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件事。然后同样的，我也希望可以分享给大家，然后让大家知道这怎么样参加国外的艺术博览会，而国外的艺术博览会又有分大中小。接下来可能下一个议题，我们就会来沟通大中小的艺术博览会该如何参加。谢谢各位。